你多久没买到过10元以下的面包了？不知什么时候开始，高价面包成主流，巴掌大一个面包动辄20-30，但最近却兴起了一种2元面包。从一开始的3、4线城市，逐渐在北京也开起了店。为啥2元面包会受到欢迎？卖那么便宜，真的能赚到钱吗？这里是知识天梯。你听说过2元面包店吗？最近已经火爆到让人们冒着零下的温度也要排长队等待。这股热潮是从今年6月份开始的，最早出现在济南，很快2元面包店像蒲公英的种子一样飘散到山东各个城市，并迅速生根发芽。随后更是通过社交媒体的力量蔓延到了全国各地，甚至北京都出现了2元面包店的身影。你们可能会好奇，2元面包店究竟有什么魔力，能让大家如此疯狂呢？首先，它的价格绝对是个大杀器。在物价居高不下的今天，一个面包只要2块钱，简直是太难以置信了。尤其是对学生和普通工薪阶层来说，是一大福音。这些面包店的位置通常选在学校、社区附近，相对比较方便。而且这些店铺还懂得利用直播、社交媒体等方式吸引顾客，智能手机一点开，各种2元面包的美味诱惑就扑面而来，怎么能不让人心动呢？但是别以为2元面包就只是卖便宜货，实际上这些店铺的面包种类还挺多的，有原味的，有加果仁的，还有抹茶味的。虽然是低价，但品种一点也不单调。正因为如此，他们能满足不同顾客的口味需求，让人们在省钱的同时，也能享受到丰富的味觉选择。当然，这些2元面包店的火爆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那就是他们的营销策略。店家们精心策划各种促销活动，比如新品试吃、限时打折，甚至还有抖音直播带货，这些花样多得让人眼花缭乱。同时，许多店铺的店主还懂得与顾客互动，比如直播中回答问题，展示制作过程，增加了店铺的透明度和亲和力。所以2元面包店的火爆绝不仅仅是因为它们便宜，这背后还有店铺选址的便利性、丰富多样的产品以及精心策划的营销活动。这些因素叠加在一起，才创造了今天这股令人疯狂的2元面包热潮。你听说过2元面包店吗？最近已经火爆到让人们冒着零下的低温也要排长队等待。这些2元面包店不仅在全国各地迅速蹿红，还成了年轻企业者的新宠儿。毕竟看着生意这样火爆，说不动心是假的。比如有个创业小伙子的店，一天能卖出高达800个面包，这销量简直就是小有名气了。不过大家也许会好奇，这些店铺真的能赚钱吗？别急，我们来细数一下他们的经济账。首先，有些店铺的日销售额能超过2000元，这在业内已经算是相当不错的成绩了。举个例子，某位店主说，他的店每天能卖出2000到3000个面包，营业额大概在4000到6000元之间。听起来是不是挺诱人的？但是店主强调，虽然毛利率高达60%到80%，他赚的却都是辛苦钱。再来看看成本问题，开一家2元面包店的成本大约在2万到3万元左右，这包括了房租、人工和设备等各项开支。有的店铺位置非常讲究，比如选在学校附近或者农贸市场旁边，这样就能保证稳定的客流量。像位于日照市某实验小学对面的店铺，每天的营业额大约2000到2500元，除去开支，一天的净利润能达到800到900元。那么2元面包店的加盟模式如何呢？近年来，随着2元面包店的流行，一些加盟品牌也开始涌现，提供从技术培训到品牌营销的一条龙服务。但是也有业内人士对这种低技术门槛的加盟模式提出了质疑，认为根本不需要花费几万元去加盟。综合来看，2元面包店确实填补了低价烘焙市场的空白，并凭借高性价比和现烤现卖的特色吸引了不少消费者。虽然店主们普遍认为不太可能赚到大钱，但在成本控制得当的情况下，依然能保持一定的盈利水平。然而，这种商业模式的可持续性以及如何提高顾客粘性和口味体验，仍是2元面包店需要面对的挑战。
2元面包街头巷尾火爆之前，有些天价网红面包一度引发热议。这两者之间的差异，其实就像是平价超市和高端精品店的区别，每一方都有自己的拥簇。首先，我们得明白，2元面包和高价面包的市场定位完全不同。2元面包就像是大众餐桌上的家常菜，简单实惠，但也能满足基本的味蕾需求。相比之下，那些高价面包则像是精致的法式餐厅里的美食，不仅味道要出众，连包装和店面设计都讲究至极。这就像是你可以在街边小店吃到的美味炒面和高级餐厅里的意大利面，虽然都是面条，但给人的感觉和体验天壤之别。此外，2元面包能做到价格低廉，很大程度上是因为它们在原料和制作过程上的成本控制。这些面包通常使用的是普通面粉，简化了制作工艺，减少了成本。而那些高价面包则常常强调使用进口高级面粉、天然酵母、有机食材等，这些原材料本身就价格不菲，再加上复杂的制作工艺和手工制作，成本自然水涨船高。如此一来，口感上肯定会有差别。2元面包虽然价格亲民，但在口感上可能就比较普通，更像是满足你日常的饥饿感，而不是追求味觉的享受。而高价面包则在口感上下足了功夫，无论是松软度、湿润度，还是馅料的丰富度，都力求达到完美。其次，2元面包店依赖的是低成本、高效率的模式，往往通过口口相传或是社交媒体的简单推广来吸引顾客。而那些高价面包店则更注重品牌形象的打造，通过精美的包装、店面设计以及网络营销来吸引顾客，特别是那些追求生活品质的年轻消费者。然而，面对当前的消费降级趋势，2元面包店在1、2线城市的竞争优势并不明显。虽然价格低廉，但在品牌影响力、口味多样性和店面环境方面，他们往往不如高端烘焙店。此外，1、2线城市的消费者对食品品质和健康安全有更高的要求，这也是2元面包店需要考虑的挑战。综上所述，2元面包店的火热现象不仅反映了消费者对经济实惠选择的需求，也揭示了烘焙市场的多样化发展。未来，无论是低价还是高价的面包店，都需要在确保食品安全的前提下，找到适合自己的市场定位和经营策略，才能在竞争激烈的烘焙市场中持续发展。知识天梯，专注你不知道的食物科普，我们下期再见。